我想给韩静墨送过去，今天又不知道怎么惹着你家那位主子啊。啊？说他怎么跟小孩似的，这么还生气？不能够吧？他要是生气，为什么还帮你啊？帮我？帮我什么？摔跤视频就是我们家涵涵传到网上的呀，不然传播速度怎么可能会那么快？你你不知道啊？我不知道啊，我怎么会知道？啊、呃？ 我也是偶然偷听到的，哼！呼呼呼呼呼啊混蛋了！你听你说过农夫与蛇的故事吧？我跟你说，我现在就是那条蛇，还那农夫有病，怪不得他今天要这么生气呢。什么？是他有病是我有病、啊？什么农夫？什么蛇？谁病了、啊？哎呀，不是、嗯。那你先坐，我去送饭了啊。 他来了，他为什么要这么帮我呀、哎？难道他这么喜欢我？ 吃吧，我的糖醋排骨还没动，都给你。去。可以了，老师，谢谢。嗯，谢谢。 涵涵，哇，你今天造型好干净帅气啊！简直就是看了一眼就让人沦陷，你绝对就是下一代男神啊？跟昨天造型一样、啊。 你看一样，那仔细看还是有很大不同的。你今天的颜值，实际灵魂深处，帅的超出限度。我以前出生，我都不知道我为了什么。自从我见到你那一刻，我终于知道了，我的出生就是为了膜拜你。太狗腿，太虚伪了。嗯。 今天上午，我说你有病。哎，娃娃，快快快，导演找你，到你这戏了。呃，我说你有病，我说你有病，不是真的有病。我，不是我，我觉得你有病，是我刚才没说完呢，回来继续给你解释，别误会我。啊。韩金木，有事啊？ 我不是说我会回来找你的吗？那个，我要跟你道歉，是我一时口无遮拦，我我不应该说你有病的。哦，哎，我这个人吧，就是，就是，有时候嘴比脑子快。 我说话就是太不过脑子了，我不是想说你有病，我怎么可能这样侮辱你呢？我真的不是这个意思、啊。怎么？还想酝酿一下情绪，哭一场啊？不是我，哎呀，急死我了，我没有那个意思。我我是真的想感谢你，你是我的救命恩人。娃娃，有人送你的礼物，需要你本人签收。再等我一下。 什么东西啊？怎么会送到现场呢？这开超市啊？别人家的粉丝都是送玫瑰花，你家粉丝都是送瓜果蔬菜，真实诚。哦，这还有个卡片。本想送至你家，但不知你家在哪儿。天然无公害，那个剧组能有分尸剩余的带回家。<走>哎哎、喜欢你的小粉丝韩息<好>、啊嗯、行。 你看，这是哪位粉丝送的？哼，<laughs> 不送给你，送给我吧。我会永远感激你。李维倩的事儿，谢谢你。你以后。 有什么想要帮忙的，尽管告诉我，能帮的我一定帮。上刀山下火海，我绝对不会不说一个不字。是。你会说不上刀山不下火海，怎么这么了解我？不会的，我是真的想要感激你。嗯，总之你以后有任何需要我帮忙的，我一定会帮的。但是，道德沦丧的事情不能碰。 道德沦丧，哎，想什么呢？你想什么呢？我在想，你说的那个，也算是一种报恩的方式。大胆放肆，竟有刁民敢害朕！吓得连十年前的老梗都出来了。我怎么可能会被你吓到呢？切，你陆爷我什么世面没见过呀？这样啊。 那你说吧，怎么报答我呀？韩静墨。我真没想过你是这样的人，你太让我失望了，你知不知道？啊、叹什么气呀、啊？ 真归怨妇啊！老板，给我来一碗，跟他一样的。哦，这位小姐啊，嗯，她要馄饨减半，汤里啊不要油也不要盐。嗯，跟她一样的，谢谢。哎、好嘞。你不是减肥吗？怎么过来吃馄饨了？别跟我说是偶遇啊！今天拍大夜，等的时间太久了。 就想出来透透气，转了好久才找到这里的。这么巧吗？确定不是尾随我？我为什么要尾随你啊？我告诉你啊，不该想的事情千万不要想。苦海无边，回头是岸呀，施主。 先生，你的馄饨。哎，谢谢。其实呢，你这么帮我，我报答你也是无可厚非的。你长那么帅，身材还这么好，其实我也不吃亏。但是，我过不了自己内心这关，不想玷污你。 玷污？对啊，你是雪山上纯洁的小白花，我就是雪山脚下掺杂着污泥的雪水；你是天边皎洁的明月，我就是地上污秽的沟渠；你是香喷喷的天鹅肉，我就是丑不拉几的小青蛙。想都不敢想。哎呀，行了，我开玩笑的。我再申请说最后一句。说。 我知道了，你是不是想试探我会不会被名利所诱惑，对吧？不是，我就是单纯想杀你。做呢？你信不信我去告诉陆广寒，他立马就可以封杀你、雪藏你，让你凉得透透的，你知不知道？是吗？怕不怕？啊，那我好怕呀！我要跟你绝交二十年，再见。哎，等一下。 不跟你闹了，我是想要告诉你，李维谦的事情不全是我帮了你，还有赵静好。 接电话。社交恐惧症，不想接电话，有话文字说。我在你家楼下。啊？ 你怎么知道我家在哪儿？有话想和你当面说。不不，在这儿说就行。或者我上去找你。 你说什么？我已经明确表达过我的想法，一百年不动摇。晚上风凉，快点回去吧。怎么办呀？怎么还找到我家里来了？这么冷的天，该不会等会直接来找我了吧？ 怎么？终于走了，吓死我了！这事儿应该就这么了了吧？应该不会有事儿。明天在片场还会碰到的。 怎么办？好尴尬呀、啊！明天碰到怎么说呢？哎呀，好尴尬。好，没问题。好，别紧张，好松，深呼吸。就这样。

干嘛？乔乔<悄>，韩金、嗯啊、默呢？你什么时候这么关心他了？她、嗯、他不是同事嘛，我关心很正常的。大灰狼发烧了。什么？正在医院输液呢。下午还有一个橘子视频的直播，已经跟郑导请过假了。不会是昨晚夜风吹的吧？ 那他还来现场吗？哪有时间来现场？上直播就是带病上的，下了直播还得接着回医院去输液去，太可怜了。你这啥表情我？我我这不是很正常的表情吗？算了，下午直播是两点啊，到时候一块看。呃，不行，我下午还有拍摄呢。嗯,嗯,嗯，这。 不是，就这么说定了啊！我一人看太无聊了，你陪我看啊。我那我就姑且看看。就这么说定了啊！行，我换衣服去啊。行。今天拍摄顺利，大家提前收工。好好。了，你今儿可以啊，老板全是一条过啊。还行吧，这正常水平。那是因为平时韩金诺他太阻碍我演戏的水平了。我。哎。我以为啊，你今儿想早收工，回去看看他呢。我不是我没有啊，别瞎说。今天提前收工。 你们两个代表剧组去探个病、啊，看看韩金梦的病怎么样了，跟他说身体重要，让他好好休息。嗯、呃，咱们现在不是换女一号吗？能拍的戏也不多，让他不要带病来现场。好，我正好也是这么想的。你也有啊？买点好吃的去，回头算我的。啊，嗯。哎，我觉得好吃的就不用买了吧。 你们想吃什么？我给你们做。大可不必，还是叫外卖吧。啊，不是叫什么外卖呀、啊？我做的不比那外卖好吃多了。嗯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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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嗯。嗯嗯嗯嗯嗯嗯今天收的这么早？早什么早呀你？你你烧傻了吧？这都晚上了。 这状态不大行啊！进来吧，我们正好没吃饭呢啊，就给你把饭买来了，咱一块儿吃。你这生病啊，你得多吃饭，补充体力，才能好得快，知道吗？你们吃吧，我不能吃。为啥呀？这么严重啊，都吃不了饭了。五点之后就不能吃了。你都生病了，就别保持身材了呀。没关系。 哎，我说你是不是烧糊涂了呀？啊，今天看着还挺正常，看来昨天的事儿是真的过去了。他眼睛终于不瞎了，脑子里的水终于干了。还、哎、行，不是很烫。估计你睡一晚上，明天就能好。那、啊，那你们吃吧，吃完了收拾一下，我再睡会儿啊。哎，不，说会儿话呀。我困了。 行了，你别管他了，他不吃，咱俩吃来。不用担心他、啊，他这种我了解，睡一晚上，明天满血复活。那你这样在这吃饭多不好呀？真的就在这吃不走吗？再回家多麻烦呀、啊！嗯。小点声。 快递，你慢慢吃啊，我去取了，就在门口啊。Oh. 嗯，好。我为什么不直接走呢？哎呀、啊。 是睡着了比较可爱。